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小鹿捡肉。吹风机这个品类呢，咱们也收过好几批了，像之前收的那个 Vigo 的，还有后来收的有色的吹风机，然后有一些小伙伴呢是没有搞到，没有抢到，然后今天咱们又收了一批，大概有个几百台。这个是 Airfly 的，这个品牌的话也算是个高端货，大品牌，跟什么戴森呐，还有莱芬，都属于一些高端的吹风机。咱们收回来全部都是原箱原件，大家看一下 Airfly。然后 Turbo 高速电吹风，然后咱们收过来是追爱限定标准款，包装是非常无敌，不管自己用还是送人都没问题。然后颜色的话是太空灰，生产日期的话是2023年10月份，就是今年十月份的货。这批货其实也不算什么库存尾货，官方旗舰店依兰在售，他们要卖2000多，然后咱们呢是200多收过来的，就相当于官方售价的一折，所以说这个呢肯定是闭眼录也捡肉啊。大家看一下，全部都是原箱原件，一箱的话里面是有6台，每一个都有这个塑封膜。冬天到了是吧，然后外边这个天气呢也是比较冷，咱们洗完头发以后可以吹干是吧，这个东西呢也是家家户户都能用得到。而且咱们李小鹿捡肉出手的话，那必须得捡肉，除了吹风机以外呢，咱们还单独收了一批这个鱼子酱的蛋白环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这个东西，就单独的这么一个配件，官方就卖100多，然后呢咱们是免费送给大家的，就直接搭配这个吹风机，本身吹风机里面是有一个这个鱼子酱的蛋白环，然后咱们再多送一个，就是相当于2个，这个在别人那儿肯定是没有的啊。还是那句话，咱们李小鹿捡肉出手，那必须得是捡肉。同时呢还有这个礼品袋，每一个吹风机全部都1:1配送这个手提袋，原装的，不管是自己用还是送给朋友，那肯定是非常有面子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么一套，一个手提袋加上一套吹风机，再加上咱们单独送的这个鱼子酱的蛋白环，这一堆咱们就直接298给大家放肉，放份福利。而且咱们全部都是现货啊，不像某些人是吧，没事整天就是空手套白狼。好，我现在拿到办公室3台这个 Airfly 的高速吹风机，然后咱们来个沉浸式开箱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吹风机的包装，包括塑工样式怎么样。来，开始打开它，咱们先把这个塑封膜拆开，每一套啊都有这个塑封，这个都是全新没有拆封的原装正品，而且全部都是今年十月份的新货。咱们收回来这批货呢全部都是礼盒版的，就这个包装是无敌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啊是这样打开，就开箱的过程非常有仪式感。然后市面上呢同品牌还有一个其他的型号，这个是 P2， 但是我感觉应该是青春版啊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包装，因为咱们收货呢就是先看包装嘛，你看这个包装就是非常简单的这种，没有对比的话就是没有伤害，你看跟咱们收过来这批货呢一对比就能对比出来。然后首先是这个说明书，保时捷设计，很厚的一本啊，就是简单的介绍这个吹风机怎么使用，大家收到货以后可以翻看一下，好的设计一定是真诚的，这个是保时捷汽车那个创始人说的，就是非常规矩啊，一看这个货就是非常高端是吧。打开这个盖子以后，里面就是吹风机的本体，然后这个卡片呢也可以有别的用途，后边有说明，可以折起来然后当个画框使用。咱们先放一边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包装怎么样，反正还像我刚才说的啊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看这种的话就是比较低端一些，我个人感觉啊，咱们也没有褒贬它的意思啊，就是大家看一下哪个包装好一些是吧。咱们这个包装包括这个封锁全部都是金属的，这个一拿起来就能感觉得出来，这个是金属的，非常有质感。然后咱们主要看一下这个吹风机的主体，然后这个线呢也是非常长，是这种编织线，整个吹风机的话是这种金属的，塑工是非常非常好，大家看一下，品质也很高，包括细节。然后有开关，大家听一下这个开关的质感，上边这个是调节风速还有温度的，塑工是非常好啊，一看反正不是那种低端的吹风机能比的是吧，毕竟官方旗舰店依兰赛售2000多呢，尽管咱们是200多收过来的，但是它这个肯定是跨级的存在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电源线，这种编织的不易缠绕，而且这个插头非常规矩。然后咱们再看一下盒子里面都包含什么配件，首先是这个鱼子酱的这个叫蛋白环，
这个可以装到吹风机的出风口那儿，然后饲养头发，就是女生用的比较多一些。然后除了里面带了一个，然后咱再额外送一个，就是单独的这个包装，也是有塑封膜的，拆开给大家看一下。一共是有两个，就单独的这个鱼子酱的蛋白环呢，官方就要卖100多，咱们就是直接送了。这个吹风机加上这个蛋白环，再加上那个手提袋，一共才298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也是原装的，是吧？一样，跟盒里面带的这个是一样的。然后再搭配着咱们送的这个原厂的这个手提袋，这个手提礼品袋，是吧？不管自己用还是送给朋友、送给女友、女朋友都行。接下来咱们就插上电，给大家试一下这个风速，还有这个效果，吹头发这个感觉怎么样？好，我现在已经把这个 Airfly 的吹风机呢通上电了，插到插座上。咱们也不讲这个专业的参数了，不讲什么磁悬浮、高速马达、10万转这那的，咱就直接看效果。然后带两个这个风锁，一个集风锁，还有一个楼风锁，都是这种磁吸的，安装起来非常简单，非常方便。然后开关往上推就能打开。这个风速是非常大啊，你们一听这个声音就是很大，比之前咱们收那个有色还要大。然后上面这个圆的按钮呢，是调节档位的。三个档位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先研究一下，因为咱们是第一次开箱嘛。这现在这个档位应该是最高的这个档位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风速啊，而且这个声音也不大，非常静音。这个风速明显感觉还有点后坐力呢。然后再按一下的话，应该就是那个交替循环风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是这个红色灯光还有这个白色灯光交替闪烁。就是一会儿吹的是热风，一会儿吹的是冷风，这样的话适合夏天使用，是吧？不然的话太热容易出汗。交替风。然后再按一下的话，就是这个红色灯一直闪烁的话，就是低温低温。三个档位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。咱们吹一下这个头发。刚才我也已经说了，咱们今天拍视频呢，也不讲什么专业的参数，是吧？什么磁悬浮马达10万转，什么双风道设计，咱们就直接看一下效果。官方宣称呢，它是1分钟就直接可以把这个短发吹干，然后像这个长发的话有3分钟，头发最长的话也就是5分钟就能吹干。咱们实测起来这个确实是这样啊，这个风速是非常大的，吹头发就是应该非常快。我又从库房那边叫过来一个兄弟，他是短发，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吹风机吹短发的这个效果。一看这个风速就是非常大，是吧？这个1分钟吹干我信，实话实说也就是1分钟就直接能吹干。我把这个吹风机再拿远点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差不多有1米多了吧，这么远的情况下也能吹啊，可见这个风速是非常大的，效果确实是非常不错。正好现在已经是冬天了嘛，这个冬天的话洗完头发一定要吹干再出门，不然的话非常容易感冒，是吧？所以说我感觉这个东西呢正好也是应季的产品，而且也是家家户户都能需要，不要再用以前老式的那种特别大特别重的吹风机了，那个吹一次头发就是特别累嘛，手也累，直接换个这种小的这种高速吹风机就是非常好用。好，本期的视频大概就是这样，喜欢这个视频呢记得关注一下李小璐剪肉，后期有更多更好玩更便宜的东西我会分享给大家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